天哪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被说是凤凰身边的乌鸦也太惨了吧。此时姬家庄园的舞厅里聚集了众多的贵族名媛，难免有人会问起另一个陌生的面孔。云如解释道，小雪你一直见过，我就不介绍了，这位是我从孤儿院收养的孩子小柔。贵妇听后用轻蔑的语气回应，我原来是孤儿院的孤女。听得薛柔身体僵硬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那贵妇将自己的儿子介绍给薛雪，目光热切的像是看什么绝世珍宝，而薛柔像是颗碍眼的狮子，没人会多看一眼，就算看过来，目光中都满是嫌弃，恨得薛柔牙痒痒的。薛雪瞥了一眼满脸怨恨的薛柔，心里冷笑道，这样就已经受不了了吗？妹妹，姬家三少爷站在楼上，以上帝视角看着舞厅里的人。姬明兴奋地说，今儿来的姑娘都挺漂亮的，但就是太相似了，不知道是哪家一起整。姬夜一眼看穿姬明这个蠢货，明明满腹心机，还总是喜欢装成这副愚蠢模样，真以为旁人看不出来。反倒是姬勇，从10岁那年姬家大哥出了车祸，他就被立为继承人后，我好像再也看不透他。突然姬明注意到众人围着一个姑娘，姬勇也顺着话语望了过去。交谈中的薛雪仿佛发着光，聊天面面俱到，旁人都很乐意与他交谈，只要能看着他，就能感觉安静与祥和的氛围，让每日与旁人勾心斗角的心脏暂时冷却下来，不需要考虑阴谋与诡计。姬夜认出那女孩好像是薛家千金，薛家这个势力身份都还可以，何况这个女孩本身就足够优秀，若是能争取到她。姬明注意到旁边的薛柔，旁边那女孩是谁？隔这么远都能闻到恶心的味道，不知道是谁说了一句凤凰身边的乌鸦。姬明接着说，是吧，我也觉得和旁边的女孩比起来不值一提，长得漂亮又不是整容脸，真是难得。姬明突然想起刚刚那句话不是姬爷说的，那么开口的是姬勇。这小子平常说话言简意赅，若非必要很少开口，总是一副高冷面瘫的脸，更别说对第一次见面的姑娘提出点评了。小姐，你成功勾起我的兴趣了。姬勇点评完便转身离开，姬明在后面嚷嚷着，喂，你怎么会对一个女孩子感兴趣？你和姬夜两个人从不近女色。姬勇一边走一边想着，刚刚那双眼睛如此晶莹漂亮，内心充满真诚，尤其是面上的笑容温柔而亲切，就算是再冷漠的人也会瞬间喜欢上她吧。但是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呢，好像天使的外表下藏着什么东西，那双温柔的双眼蕴含着不曾爆发的江涛海浪，是错觉吗？毕竟那女孩看起来是那么单纯可爱啊。姬勇越想越对薛雪感兴趣，正想着怎么接近薛雪呢，终于轮到渣男凌晨出场了。凌晨的继母让他想办法让薛雪爱上他，林家需要薛家的帮助，放心吧，对付这种小姑娘我最拿手了。难怪薛雪上一世会栽在这种人手里。凌晨往薛雪那边走去，薛小姐您好，我是凌晨。薛雪并没有理会，继续与旁人交流，留下凌晨尴尬的凝结在空气中。交流完的薛雪还是有礼貌的回应了凌晨。凌晨尴尬的说，是我没有找对机会，薛小姐不必太在意。薛柔默默地看着凌晨，对林家早已做足功课，早些年也是贵族中排名前列的家族，但随着林父意外去世，加上林家女主人只是继母身份上不得台面，经济实力跟不上的林家自然也就一落千丈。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何况凌晨面容姣好，简直就是梦中的白马王子。遇到这样的好码头，薛柔自然是想靠上去，随即打断两人的对话。林公子您好，我是薛柔，是薛家的二小姐。薛雪看着如此积极的薛柔，心想终于忍不住了吗？还不要脸的主动说要去林家做客。凌晨转头也向雪雪发出邀请，呵呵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心想我也想去看看那个上一世我帮助的林家，把爷爷和外公留下的产业都投了进去，还被凌晨养母一次次敲诈的那个家，现在是什么样子呢？谁是你妹妹？我是绿茶啊！薛柔愤怒地抓紧裙子，看着凌晨的目光一直在薛雪身上，这个贱人除了身份比我高之外，还有什么能比得过我？凭什么所有人的目光都停在他的身上？越想越气的薛柔以自己身体不适为由，想让薛雪扶他到外面走走。众人看到俩人不禁讨论了起来，不是听说从孤儿院领养的吗？看起来关系还不错，那是因为薛雪心地善良，要是一般人遇到这种事，不弄死他就不错了，刚才怎么没见难受？这种下等人就喜欢装模作样。俩人来到别墅的泳池旁，薛雪在关心妹妹有没有好点，薛柔却低头看着泳池心怀诡计，想把薛雪推下去，再把旁人引来，这样单薄的布料就会立马走光，在所有人面前露出身子的你，还怎么做薛家千金呢？薛雪这时还在问，如果特别难受的话，我要想办法问姬家要私人医生电话了。突然，薛柔发了疯似的对薛雪大喊，闭嘴！你知不知道你真的让人很恶心，摆出这样的圣母模样给谁看？你这种烂好人，根本不配成为薛家千金。说完想伸手推向薛雪，薛雪及时闪开跌坐在地下。妹妹，你别冲动，
薛柔凶狠的面容俯视着薛雪，贱人，谁是你妹妹？被彻底惹怒的薛柔改变了计划，不仅要让薛雪丢脸，还要想办法杀了她。就在此时，一双手从黑暗中伸了出来，捂住了薛柔的嘴巴。是秦迪的人以为找到了穿红色礼服的薛雪，两个小混混把薛柔按在地上。薛雪看到发生这种事，立马逃跑大喊：来人啊，快来救救妹妹啊！两个混混看着大喊的薛雪，说让他把多点人引来也好，反正今天的目标是薛雪，其他人的身份还是少惹为妙。薛柔听后拼命摇头，心想你们找错人了，我不是薛雪。原来基友一直在暗中观察，真是的，原本还以为能看到天使小姐的真面目，没料到竟然有人搅局。只是有点奇怪，明明是有备而来，又怎么会认错人呢？等众人聚集到泳池边时，两小混混早已不见踪影，留下衣衫褴褛的薛柔不断颤抖。绿茶阴差阳错遭到侵犯，女主竟获得意外关心。看到被侵犯后的薛柔，云如大为震惊，才刚刚在所有人面前介绍，这是我领养的女儿，现在竟然发生这种事，岂不是当众打了我一巴掌？站在一旁的薛雪看着气得咬牙切齿的母亲，真是和上一世一样无情啊！看着被糟蹋的我，母亲冲上来不是安慰，而是给了我一巴掌。只是这一世的薛柔是养女，才不好下手吧？薛父看到被糟蹋的薛柔于心不忍，上前为她盖上外套。母亲愤怒大喊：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里可是姬家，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？还不是你自己的女儿犯贱？秦迪与冷霜从人群中走出来，这么多的人，怎么就你家的女儿出事了？何况还是在姬家的别墅中，说不定是自己不要脸，勾引了他人也说不定呢。怎么会？秦迪忽然看到薛雪身上穿的并不是那件红裙。你说什么？我说的很明白了，薛夫人耳朵有问题吗？我看薛夫人以后还是好好教养两个女儿，免得再做出这种丢人的事。你，云如气得发抖，的确是教养有问题，不过不知是谁的教养问题。基友也从黑暗中走了出来。秦迪听到有人对自己不管3721，先骂了再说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有什么资格？话音未落，就听到两边的下人鞠躬喊小少爷。秦迪一脸震惊，神，他竟然就是姬家最小的少爷姬勇。秦迪母女俩秒变脸，小双还不给姬少爷问好。冷霜连忙说：姬少爷您好。但姬勇并没有理会冷霜，反而转头对薛雪说：受惊了。面对姬家小少爷突如其来的关心，薛雪有点不知所措。看到这一幕的薛柔更加愤愤不平，明明倒了霉的人是我，又不是薛雪，凭什么得到安慰的反倒是薛雪？对于这件事，我姬家当然要负很大的责任。抱歉。云如受宠若惊的回应，这怎么好意思？心想毕竟和薛柔本来就没什么感情，相比之下，姬家小公子的道歉更为珍贵。何况姬勇的目光一直停留在小雪身上，这代表着什么信号再清楚不过了。这个女孩我势在必得，是谁敢跟姬少抢女人？得知真相的姬勇立马安排人抓走秦迪。秦迪拼命反抗，为什么抓我？放手，放手！姬家另外两个少爷也出来了，为什么？难道你不清楚？冷霜一眼认出这个欺骗他身子的男人，恨死他了。秦迪还死鸭子嘴硬，难道就是因为我对小少爷不恭敬？那姬家的规矩也有点太严格了吧？姬夜推了推眼镜说：别往自己脸上贴金，你还没那么大的面子。那些人已经抓到了，我们姬家有的是办法找出幕后主使。秦迪没想到已经安排好的一切竟然功亏一篑，姬家没你想象中那么好糊弄。姬夜发现近看之下的薛雪更完美了，而且还是薛家千金，身份也足够。这个女孩我势在必得。秦迪看事情已经暴露了，赶紧跪下向姬勇求情，也祈求薛夫人救他。但高高在上的薛夫人根本不会理会这只白眼狼。冷霜见状，还对薛雪抱有一丝希望。小雪，你看你也没出什么事，就原谅我妈妈吧，我们毕竟是亲戚，你应该不会如此绝情吧？以前你一个人被关在家里，你忘了当时是我每天来陪你的吗？薛雪心想，当然没忘，趁我被爷爷教诲的时候，将所有我喜欢的东西搬到自己家里，还笑嘻嘻地说，你作为薛家小姐，什么都有了，这些就送给姐姐吧。这样令人作呕的言语，怎么可能忘掉？薛雪当然也不会帮她，但现在小柔也是我的妹妹，希望阿姨经过这件事可以好好反省吧。小双要是觉得寂寞了，还是可以来找我玩啊。你，冷霜听到薛雪的话，心想我的家族从此完了，还把这怪罪于薛雪，不就她的母亲？为什么被侮辱的人不是她？这个贱人，日后我一定想办法复仇，只要找到机会。姬勇看到冷霜仇视的薛雪，挥一挥手，命令下人把他也一起抓走。姬夜与姬明都觉得今天的姬勇有点奇怪，平日并不是一个爱多管闲事的人，然而今日却再三表现出对薛雪的兴趣，甚至隐隐约约表现出某种庇护。